现代台语版圣经哀歌第一章。哎呀，这个早前人客人的城市，现在竟然拍远。早前伫列国受敬重的，现在竟然亲像寡妇。早前伫大城市做王后的，现在竟然落魄甲做奴隶。伊规暝哀哭，满面目屎。早前的爱人，现在无一个来安慰。伊的朋友出卖伊，变做伊的对敌。犹大流亡伫外邦受苦做苦工，因住伫列国，袂当安然徛起，因受围困，无路逃脱。探到锡安的大路哀伤，因为无人来过节。所有的城门封锁，祭司哀叹，少女悲伤，锡安郁卒痛苦。伊的对敌变做主人，伊的仇人欢迎赏识，因为伊一遍搁一遍背叛，上主互伊受苦。伊的囡仔互对敌掠去，锡安的欢迎已经消失。伊的领袖亲像找无草场的鹿，因闪避追入因的人，毋久无力通走。耶路撒冷困苦流浪的时，回想伊早前的荣华，伊的族民落伫对敌的手头，无人救助伊。对敌看见伊沦陷，讽刺踢笑伊。耶路撒冷犯大罪，诚做人会笑变。早前尊重伊的人，看伊现在赤身裸体，就藐视伊。伊家己哀叹，见笑走去觅。伊的误会高着伊的裙，伊毋捌想到家己的结局。伊的坠落，互人着惊，无人安慰伊。上主啊，求你看我的苦难，因为我的对敌在对我插手。对敌伸手抢夺伊全部的财宝。伊看到外族人侵入圣殿，就是上主禁止因入去的所在。人民哀叹吐气，四过找食，为了救性命，摕财宝换食物。上主啊，求你压落看，看我变做遮尔悲惨。恁遮的过路人，恁减拢无要紧，恁四面观察，减有人亲像我安尼受苦楚。这是上主大受气的时，互我承受的痛苦。伊对敌面降火，伫我的骨头内面燃烧。伊设罗网填我的骹，互我跋倒退后。伊放我孤单，互我规日悲惨。伊将我罪过的担绑伫我的颔颈，互我精力打去。主将我交伫我无力对抗的对敌手中。主击杀我所有的勇士，伊调集大军攻击我，夺取我的少年人。主吞踏我的人民，亲像伫酒窟踏葡萄共款。我为着这个事啼哭，我的目屎直直流，无人伫身边安慰我，无人互我搁再得到气力。我的人民孤苦无助，因为我的对敌杀赢我。锡安伸双手祈求，毋过无人安慰伊。
讲到雅各，上主已经下令，予四周围的人食做伊的对敌，因将耶路撒冷看做误会的物。上主公义，毋过我违背伊的命令。万国的人民，请听，请看我所受的痛苦。我的少女，我的青年，拢受掠去。我甲朋友求援助，毋过因欺骗我。我的祭司甲长老找食要救性命，煞断气死伫城内。上主，你看咧，我遮尔不幸痛苦，我的肠仔滚甲，我的心肝结归球，因为我大大背逆。伫街路有凶杀，伫厝内有死亡。人听着我嗨惨，毋过无人安慰我。对你听见我拄着的灾祸，拢因为你刑罚我来欢喜。愿你宣告的日子来到，互对敌甲我相款受苦难。愿你看见因所做的邪恶，甲因刑罚，亲像你因为我的罪过刑罚我相款。我因为哀叹无煞，我的心神衰懒，